才是真正的挑战，要面临的呢，若干考验。热身结束之后呢，若干游戏马上就要来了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规则，听清楚啊。第一个是两个班同学呢轮流若干，最终通过高度更低的一班获胜。第二，两个班的同学们手拉手集体若干，最终通过高度更低的队伍获胜。在这个环节开始之前呢，我们请上一位年轻的学弟来给大家展示一下。不会又是杨迪吧？他哪里年轻了？让我们掌声欢迎刘宇。欢迎刘宇。刘宇是北京舞蹈学院学习中国民族民间舞蹈表演的大一新生。哇，一个小可爱。欢迎刘宇啊，来来来，这边。我看过他的节目，他腿可以从这儿到这儿。给像小新啊、腾哥这些人展示一下什么叫柔韧性。腿打折啊。哎呀，还有更夸张的。看着都疼啊，这个好可怕。你为什么要这样折磨自己？这个其实还行，就是靠一个巧劲。什么巧劲啊？这是缺钙这是。你练成这样要花多久时间？是每天要压腿吗？对，每天早上5:30会起床，5:30练，练到6:00又回去睡了，他见不着太阳。你哪像腾哥，腾哥中午12:00的时候起，全是钙，我这都钙化了好多。对对。有什么方式方法吗？就是在过这个杆的时候，这个腰一定要用劲，就是整个背部的肌肉需要绷紧。那如果胯骨里有水怎么办？都有水，你们队积水潭的吗？你们这儿都在不同的地方，有的是脑子。好，来，1.35米哈，腾哥你先来吧。真替林更新担心。哎呀，真替腾哥腿疼。腰绷住啊，腰绷住，腰绷住。哎，又怀一个。哇，腰绷住，腰绷住。这不可以，跪过来不行。腰收住啊，腰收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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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完美，完美。完美，完美，好，好，好，不要叫了，太丢人了，1.35米。这大家看啊，腰是直的。他太高了，他。大闸蟹，大闸蟹。他腰太直了，太硬了。这我应该呀，贾玲可以，汪汪可以，小彤可以，哎，哦，可以啊，哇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好，继续降低高度，120，幺二零，是给我准备的吗？120，这样。咱别每轮谁都在第一个。好好，你和林更新坐在这当个惊喜。往后往后往后挪，往后挪一挪，挨个过，反正我看看啊，我不行再脱鞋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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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有点难了，这个有点难了，有点难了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哇，现在好软啊。啊啊！厉害！哇塞！没事儿，走走走走。哇，它特别软。嗯。再往后走一步。哎呦妈呀！
能过吗？加油，贾玲，能过啊，能过啊，真的能过。哎，不行，胯太疼了。对，这样，对，过了吗？啊！你以为是杆儿过你呢，是吧？好，别动啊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啊！能过啊？呀呀呀！不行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啊，不行了，不要勉强啊！还有谁挑战120？你来啊！大爷，你要跨过去了。降低了1厘米啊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丢人呐，咋想的呢啊，腾哥，咱试过了，咱不给自己留遗憾是吧？小心，试一下吧，试一下，试一下，试一下。哎呀，哇，小心，如果再把胯劈大一点，会有所帮助。跟我上马一样一样的，再给你一把机会吧。我说不要了，继续调低高度。啊，这个肯定过不去了，最难了。天哪！我估计冠军要产生了。花花，我觉得能降到50公分。花花今天是真的是出乎我意料之外。来，谁来挑战1米？包包试一下。包包能过，我觉得。哦，跪过来，跪着不行是吧？跪着不行，跪着也不能扶，也不能跪啊。但已经很厉害了，宝贝儿。有希望。哎呀！啊！可以可以可以。不能算，不能算，是跪过来的，不算啊。小爱肯定可以。杨桃，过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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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完美！哇！小彤，加油！过去了，过了，过了，过去了！慢点，慢点，对对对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，头低，好嘞！来，花花。过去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。花花，我跟你说，你还有至少10公分。我感觉我们队应该是赢了。太厉害了！怎么那么厉害？你这个玩的，我不知道，第一次。再降一点儿。再降吧，降5公分呗。5公分啊，95。95，我觉得只有天爱跟花花对。谁先来试试？加油，小彤！小彤，你不能打得太开，太开了之后那个脚趾，好，很好，过过，慢点，过，好，好，过去了，过去了，抬头，抬头，哎，不行，他其实是宣告失败，也很厉害了哈。我觉得他已经是我身体的对折了，因为。过去了，天爱。过去了，杨桐。哎，过去了。哇哇哇哇！无腿。过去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。花花加油！太狠了，你这是要把花花逼入绝境啊！就是，加油！花花，别硬撑啊！别硬撑，对。我们组是一男生。别松，不行就打。过去了。
怎么回事这是？哇！再降10公分。啊！天哪！别降了，就是我们打平吧。这事真的折叠了吧？身体都折叠了。对。来试试铁，85厘米。加油加油，能行。我这么低。哦，太低了。先别扛，别扛那个劲儿。你如果觉得吃力就松。哦哦，哎呀，这个不能算啊，这个不能算。加油。是宣布个人过杆冠军华晨宇，太厉害了！哎，怎么那么厉害？他太厉害了，非常厉害了，很厉害，尤其体力其实已经到了一个很大的极限了。来，掌声送给花花。这花花厉害，但是刘宇这个，你这对于你来说算是轻松的吗？平时你会挑战更难的一些东西吗？会在做这些动作的时候，嗯，然后拍下来。就显得很酷。拿一个 vivo X27 上来，边过边拍。4800万广角夜景三摄，发现更多美的 vivo X27，完成一张自拍啊！还有一个自动升降的那个自拍镜头，你找到那个感觉啊？这么讲究呢？这自拍的好体面的。哇！好，个人赛获胜的是我们的王牌班，接下来将是集体战了，手拉手排成一线的过杆。哎呀，这就可以看出谁拖后腿，谁表现得比较好啊！长杆，我的天，110啊，110，中间特别低，你看发现没有？对，中间低，中间只能放小爱跟花花，低了5厘米。来，谁先来？试一下啊！如果都过不了的话，就是王牌班获胜了。好，我还觉得我能过。你都是哪来的这个自信呢？我操！不是，我真觉得这样的，咱俩这么掺着，我觉得比一个人好过很多。行，我摁着你啊。来，开始。好，开始啊，走。这，慢点，慢点，等会儿。嗯。你们去哪？我的头，这哎，等会儿你们去哪？哥，我一回头，我以为是晾衣服杆儿的，这是。你有点太借我的劲儿了。这样，花花，花花，你站在腾哥旁边，你给他搀过去行吗 ？OK OK， 来，开始，开始了。我们来，来，小爱中间，小心最边，我就在这儿，就这个角度，好，最高的角度，边上是最高的，来，哎呀，加油加油，好，先下腰。OK， 向左右，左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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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啊，小心，可以，哎哎哎，左右左右，摔得很实诚，还行吗？肯定不行，肯定不行，放弃了，放弃了。我们不勉强，我们不勉强。所以这轮
最终获胜的是王牌班。